其实唔免定迄个法令啊。例如说，好，前一阵子这个市政府一直去协调的这个宝岛，宝岛隔壁的这个宝岛钟表，那个他不愿意把那个立面弄掉。我告诉你，我如果是市政府，我就直接跟你说，你不弄掉，很简单嘛，我明天开始消防检查，全部违法，你怎么可能合法呢？你有没有逃生窗口？都没有嘛，我就开始罚，我就最上限罚你，我罚1个月以后，宝岛就乖乖的，要么不要出门。也就是说你是有法令工具的，而是说你 care 什么东西啦？我的意思是你 care 什么东西？你 care 不 care 这件事情嘛？很显然的，地方政府的人是不 care 这件事情。那不 care 这件事情的结果，就只能透过协商，而不是透过恐吓。也就是说，我认为这个公家机构所谓的公权力，就是它有棒子跟萝卜。那你拿出萝卜，它不要，你就要拿棒子。你就必须拿出棒子，因为我是先好好跟你讲，我跟你好好跟你讲，你能不能来配合我的立面的补助？那我其实认为把那个立面补助的钱给他也都不合理啦，因为你是结财团嘛，给你也不合理啦。那你既然不要，好，那就明天公务局配合消防检查，因为他的那个立面全部封住，我跟你保证一定违法，不可能合法。我你招牌投出来超过1/2的给你开罚，你就会说隔壁不罚为什么罚你？因为你是这个在转角最明显嘛，我罚你以后隔壁就会怕，我先罚你嘛，我隔壁再罚嘛。也就是说，你其实有很多法令工具是可以用，可是实际上从来不会用嘛。这也就是台湾为什么违建会越来越多的原因嘛。也就是说，你其实都有法令工具，那你都不用以后，最后就要再设一个法令来替前面的检讨。那另外一件事情是，你在设那个法令的时候，其实是根本没有想象那个。我这样说根本没有社会学想象嘛。你讲你定那个法令的时候，你都无想那个社会谁在下面看嘛，所以你就跟他小讲他很贼，或者是例如说，文化资产保存法里面就碰到很大的这样的问题，也就是说，它里面虽然已经开了很多窗，可是它基本上有很多部分，有点模糊，然后你执行或不执行，例如说所谓的影响古迹景观，到底什么样才叫影响古迹景观？怎么样？就几公顷它有影响，还是看到有影响？那这个东西，我举另外一个例子，在西班牙的这个塞维亚，它有一条河流经过，它这个河流很重要，因为以前哥伦布的船都直接开到那个地方。那它的这边是旧城区，它的东岸是旧城区，就是所谓的世界遗产的区域，整个都是世界遗产。在它的河的西北边，大概距离有超过800公尺以外的地方，盖了一栋高楼，然后我就恐吓他。你也没 kick 起来，我要来取消世界遗产资格，我要停工。因为市政府给了他那个建筑执照，让他盖起来。结果他说：“哦，我站在河边看这个城市的时候，背景都会看到那一栋大楼，所以我要给你拿掉。”怎么办？到现在都还放在那里，不敢让他继续动工。也就是说，我就告诉你，如果动工让他完工，我就把你的世界遗产拔掉。这个有实际的案例啊，德国有一个世界遗产。就是他们当地呢坚持要盖一个那个大桥，后来就把它拔掉了。那个你要争取到世界遗产要很长的时间呐，也不是那么容易，结果要拔掉是很快的。那刚刚建龙讲到一些其实真的有蛮多的那个制度或很多的法令原本呢它可能是从国外引进来，但是你去做比对会发现这些制度，例如说容积移转，在国外运作的很 OK， 到台湾就完全走样。在国外是用在少数地方，例如呢，你古迹对人民的一个建筑造成影响，所以说你要容积移转补偿它的一个损失。可是，在台湾呢，政府不愿意去那个花钱去征收，你的那个你的公共设施保留地，你的巷道呢，你要盖学校什么，这些本来都应该要编预算去花钱征收，就后来政府呢把很多就是说你这些巷道的这个都可以用容积移转，到处都可以容积移转之后，就会变成了，容积是不值钱，所以说整个制度呢就会走样了那刚才有讲到那个有些这个都市计划的层面跟那个国际关系，我是刚好在前一阵子也参与了几个去审查所以说刚好他们需要相关的人去那个列席审查，我也就深深的感受到，在我们那种古迹周边的开发案其实呢，我们的都发局它是主导，
它是主导整个场面的。好，你那个古迹主管机关呢，派人去真的是去那边帮他背书，完全发挥不了什么作用啊，一切都已经成定案。然后他们所争议的重点呢，很多都是都发局自己很 care 的那些点，而不是说对你这个古迹有没有什么关系哈。像前一阵子呢，我们去那个飞燕新村永康飞燕新村哈，因为最近刚被台北的远雄标下来啊，那个地区要开发盖一大堆大楼，我们就说那边。根据考证呢，有3栋都是原本的，那个以前的那个军事设施的建筑啊，为什么其中有一栋主要厅舍没有？然后都发局他们就提出了一堆理由，说他们当时觉得，这一栋的型号怎样，所以没有保存价值。可是我会质疑说，奇怪了，它有没有保存价值，怎么是你都发局说了算？结果他决定了之后呢，整个开发地方之后，那当你的文资的主管机关呢想要介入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所以我后来在跟文字主管今天在讨论说，他们有时候也会觉得蛮无力的。他们说，看得出来我们现在公务员有时候真的是明哲保身，有很多那个在那个公部门的朋友，他们有时候会有这种无奈。但是你要就是说挺身而出，你可能就是西得一垒，或者是以后你就一定呢就会黑掉或者怎样。但是在这情形之下这就面临了相关的抉择了，有很多人就退缩了。退缩的话，当然就看到整个场面一面倒。但是我也发现，其实有些公务员真的是还不错，不怕死。像那个新竹那个文资科科长那个女孩子，我就很钦佩她。因为之前我们去勘察新竹监狱的那个宿舍区那我们那时候有在谈到宿舍区的保存的事，她就跟我提到说，她也很想把它留下来。留下来之后呢，他们单位能够给他的经费一定是不够的，到时候这个地方又残破人厉害的时候呢，他又是第一个被骂的。可是，在这样子一个天人交战之中，那最后还是选择推动把那个监狱宿舍区给留下来。所以你看，我们台南的监狱宿舍区被拆到剩没几栋，可是人家新竹是整个完整留下来。就很多事情就是一念之间呐。然后其实真的觉得那个科长有这样子的一个勇气去做这件事情是让我非常的佩服。这是新竹市的文资科科长。刚好题外话谈到那边嘛，因为有些我们在地的事情，有时候讲太白可能有某一些那个公部门的朋友不小心又会被那个点到你所以我们稍微有一点余地。所以应该就给了 OK。所以难怪我认识的公务员都黑掉，原来是这个原因。就认识的公务员大部分都黑了。在府内都很黑那 OK， 我想其实就是讲规个整个整个都市的保存，也就是说我们其实提这个旧人区保存条例的原因，是因为迄个物件伫其他国家和咱的迄个法令规章是同款类似的。当然有一些它的依据法令，在一开始我也有提过，有一些部分我们没有。那个没有，我也没有办法。它有一些依据法令就是它的上位法令是依据哪些法令？它最主要的那一条法令就是都市计划法，就是都市计划法。所以台南的这个我们在写的这个案例其实完全一样，就是按照都市计划法里面的所谓的特别区法、特定区法，就是所谓的你如果风景区等等，所以我指定了一个范围以后，那个地方就可以用特定区法来放宽它的所有的这个建筑的限制等等这些东西。那这个里面有一把尺必须去反复的讨论，就是说这个东西你不能阻断所谓的不过旧城区比较没有问题，是因为旧城区已经几乎没有大块土地可以让建商来开发了，所以我认为现在是一个好时机、好机会。这些看起来这些旧城区，哪边超过100坪土地已经足少了，介绍关甲惊死人了对啦，都非常的高，对不对？那有那个土地状况都非常糟，比如说我最近知道有好几块有朋友要买地然后超过100坪的，所以它那个都是非常的狭长，70、80公尺，然后面宽可能只有5米、6米，那个都很难用的土地就是说你买了也不知道要干什么用那很长，或者是旧房子类似这样的土地，那才会有那么大的坪数，对不对？所以看起来100坪其实财产还是没有兴趣的，那个是一般人才会有兴趣。那所以其实它有一定，我认为它有一定的条件。可以被做某一些限制跟放宽了。那其他区域离开了这个区域因为是从化的区域，可能土地拢就大，我没有能力去面对远雄
因为如果我面对远雄，后天你就看不到我，我就被他干掉了哦，这很简单嘛，就把你干掉就好了。那所以市区这个东西应该我认为还有机会。如果还有大片土地，大概都是公家的，除非他要把它释放出去，不然可能性都不高。那这个东西很重要，就是因为我被划定的这个区域，告诉大家，因为它有一部分的区域，会有很大的都市计划变动，例如说铁路地下化，它会劳动一部分的这个城区里面的一部分的土地。那这件事情我认为很重要，就是因为它会劳动了以后，它会产生一些新的重划区域，可是是在我认为的旧城的区域范围里面。那这些区域应该怎么办？那或者是它有没有机会被空出来这些新的？万一真的要地下化了，这些新出来的都市计划区里面有没有保留一些空间跟土地来让所谓的旧市区里面的一些重要的历史建筑物做所谓的楼地板面积的移转跟转移？它是不是应该要求它有一定的程度的保护的比例是被留下来做这些事情？比如讲，好啦，比如讲我比一个例来讲，比如讲进前这个万福湾边啊，这个进士的迄个厝吼，迄种8几档，陈氏新宅，他想要卖掉，那还好，这个对方建商并不是想要把它拆掉，他有2个建商，有一个其实是想要保留的，他对那个有兴趣，他想要保留的。那另外一个建商，因为那个地方吼旁边有一个造墙被列古迹，所以那个道路不能拓宽了，所以他的工程机械车全部都进不去，所以他放弃了那一块土地，因为并不好，除非你个买隔壁一间甲弄不通。一条路比大条的，爱开的钱都比这较多，所以他就放弃了，他不要，因为那个土地根本没有办法盖大了，就是说工程车进不去了，所以无解啊，无解。好 ，OK， 那像这个状况下，如果他们真的要卖，那你是不是有可能？因为我坦白说，它100%是应该要被列古迹的啦。以那个建筑物的重要性跟它的尺度，100%是应该被列古迹，跟那个年代应该要列的。可是问题是，列了以后这么大一块地，市政府怎么可能会有钱？那你有没有思考过整个都市的发展过程里面，在这个过程里面，你要劳动一个城市很重要的工程在进行的时候，把某一些的土地释放出来，或是空间释放出来，让它转移到我跟你讲，我哪城市新到啦，我跟你讲车站特定区一地给你，我拼4秒我嘛送你，我规地拢送你啊！我换来车站特定区比更加爽，就土地更值钱，对不对？可是你有没有？你有没有那个气魄跟勇气？其实我觉得还有一点症结的问题是，他们到底知不知道你被指定古迹或登录历史建筑，你的相关的那个利害得失跟权利义务？因为我们在做田野调查的时候大概10户不错有9户半都会跟你说，唔通我来勾结哦，唔通上面一种可是讲大家几乎呢所有的不错的屋主都一致认定，就是说他的房子一旦变成是文化资产，变成古迹之后，就被政府没收了，真的哦。我碰到很多都是这么说，我可以进去修起啊，那我立刻跳。可是很可怕，这个观念很普遍生根呢。那我们政府到底有没有去宣导正确的文化资产保存观念？像建龙讲的很多，你可以容积遗产可以怎样的？而且文字法里面还有很多优惠，就是说你指定古迹版的比较多，可是你如果登录历史建筑呢，其实没有，而且甚至连华则都没有。万一哪天真的被拆了，你也拿它没办法。可是它可以赋予你一个法源依据，就是说，你无钱修理厝，政府会当变金会把你包走。它其实是一个鼓励性的措施。另外还有呢，指定古迹的，你呢，地价税、房屋税可以减免。有的减免到全部，有的减免1半的。然后如果是登录历史建筑，它也是都可以那个减少的所以说相关的这些诱因，以及就是说住还是你在住房子还是你的但是你可能就是说配合，就是说你可能1个礼拜，然后1个月开放个2、3天给他看，然后还有修完之后几年内不能拆，这些就是相对的条件必须要去遵守。不是讲政府拨走你钱，让纳税的钱呢丢给你之后呢，你关起门来就不给人家看了，这当然也是不对可是就是这个权利义务关系，如果说能够适当的让这些不错的屋主知道的话，其实我就。